要跳四不像了，你是不是要走了？嗯。Hello， 花花，大怪兽。阿贤贤，我酒间的穿着好像刚去泡完温泉呢，你们有没有觉得？好像泡完温泉呢，哎，真的很像去泡完温泉。准备要干嘛？叔好像准备要干嘛了？嗯，好像要去泡完温泉。所以泡完温泉不能戴耳环，耳环会黑掉。你们知道那个泡温泉是不可以戴任何金属银饰的，会马上黑掉。放点水出来，那你要不要给我一点流水？赶快放出来呗！谢谢花海的关注，谢谢。那你要不要赶快放点水给我？点水给我了哎，赶快哦，中大奖哦，赶快中大奖！没有中，我补你点。你看我都送比较好的东西，你有看到？因为我要冲流水。啊哼，我来看一下，我要选个音乐哦。是要一起泡温泉了吗？是要一起泡温泉吗？没找到感觉，放不出来哦。你的感觉很难找哎。Hello， 马宝宝，我才刚泡完温泉，干嘛衣服要拉开点呢？就才刚泡完没？才刚泡完怎么拉开？你跟我说。你走了。我最近喜欢这首歌，看看泡的效果。好哦 ，Kevin 叔，待会再进来。就是一副很舒服的感觉啊。加个微信，一次刷两万，都刷了，不如就让它炸了呗。谢谢黄半仙的关注，谢谢。哦，浪涛，真的时候吗？真的假的？那我们要换位置咯。让你们更有 feel， 继续刷给我，我想要更多嘛，继续给我，谢谢浪涛，哇，阿良哥难得送我那个哎棒棒糖哎。你要继续穿啊！只在乎现在游泳，你又没有继续给我，叫我继续穿，你都给我，你也给太少了吧？哎，你不是几千亿吗？你不是有几千亿的？
几千亿的，几千亿的你才给我这样啊？竟然让你炸了，这么快就炸了，那给我换我呗，让我炸一点呗，让我炸一点。哎呦，讨厌！我小心，这件衣服超保守。看看呗，看你的头啦。等会那你的头可以给我看吗？快点把你的头露出来啊！以为没穿，我还怕他们以为是我的背嘞。以为是我的背啦，姐姐。我真的怕他们以为是我的背。